骑自行车送外卖。那今天晚上也出来跑一下单吧，上线了。今天等到11点半才给我拿到1单，送货5.2公里的，又是龙军市开局啊。5.2公里就让我单飞啊！哎呀，吹着大逆风，骑车好累的，累也要骑啊，不然以后遇到更大的逆风怎么办？对吧？所以不能退缩，做自己的光，我那个马撑都好了。在这单飞的时间段里，多少有点无聊，那就给大家唱首歌吧。苦海翻起愛恨，在世間難逃被命運相親，竟不可接近，或我應該相信是緣分。喘得很。别，这5公里怎么才花了15分钟啊？你们看这棵树，这风吹的，呜！11点上线，到现在12点40分，才拿到了今天的第2单，都是自营外卖，破纪录了，今天破纪录了，2个小时才2单，哇！手握日月摘星辰，到处都是外卖人了，没单跑啊，都出现了想把押金退了的想法了。现在快傍晚6点钟了，目前的话气温是降到了10度左右，然后还吹着风，所以我就出来打算测试一下这件冲锋衣的防风性能怎么样。OK 啊，然后这边是拿到了1单，取货700米，送货2.9公里的，配送费有5个大洋。赢家快餐，好久没来这里取餐了，都不给单名的。半条鱼，2.9公里，还有半个小时配送时间，充足的很。就这样的咯。今天是大寒，难怪说一下子降温了。果然24节气还是有点东西的。OK， 目前来说的话呢，这衣服防风性非常的好啊，然后里面有个抓绒内胆的，也非常的暖和。如果说再冷一点，就再往里面加个1、2件衣服就好了。OK 啊，这边又拿到了1单，取货1公里，送货3公里的，要送去那个万达滨江城那边。现在路上是大堵车了，高峰期。这呼的那个风声，大家听到吗？哎呦，一会儿过万达那边，估计还要享受一首那个横风。哇！这个桥底，哎呦，这个灯光，哎呦，老有感觉了。你看，10栋，还好不是很远。又拿到了1单，取货200米，送货5.6公里的。哇，大风波！哦，这个风啊，有没有搞错啊？在我右前方吹过来。哎呀，哇！我现在感觉好像已经出汗了。哎呦，这衣服可以哦。所以说那种速干排汗的打底就非常有必要了，到时候。3块钱爬7楼，你不爬我爬。哇，这个风是越来越大了，骑着好费劲哦。上平台，然后再上个7楼。幸福老表。
把手套脱了之后，舒服多了。又来了一单，送货2公里的，4.8个大洋，那就继续送呗。再跑2单吧，再跑2单一定回去。感觉好大一杯哦，这是冰的还是暖的？哦，冰的，那挂在外面没事。还有没有单的？没单我就回去了吧。那今天的外卖就先送到这里咯，咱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